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世界之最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猫为什么睡觉会打呼噜。其实猫咪睡觉的时候经常打呼噜有4种原因。如果你家猫咪也打呼噜，可以对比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这几种情况。一、天生面部构造特殊。有的猫咪天生面部构造特殊，长了一张扁平的包子脸，由于鼻骨缩短，鼻腔内部和上呼吸道出现弯曲的结构，所以导致睡觉时呼吸不顺畅，出现打呼噜的现象。比如波斯猫、加菲猫这类品种的猫咪，鼻子又小又短，最容易睡觉时打呼噜。2、睡觉姿势不妥当。猫咪对周围的环境是比较敏感的，它们感到安全时会特别担心，在睡觉的时候就会感到很舒适，做出各种奇葩的睡姿。当猫咪身体和脖子的扭曲角度较大时，在呼吸的时候就会出现空气阻碍，导致呼吸不流畅，从而发出打呼噜的声音。不过这类情况较少出现，因为猫咪觉得憋气，就会通过调整姿势让呼吸更加顺畅。3、呼吸道发生病变。在排除自然现象和生理反应外，如果猫咪还是出现睡觉打呼噜的话，那有可能是因为呼吸道发生了病变，比如鼻炎、咽炎和气管炎等疾病都会使呼吸不顺畅，产生呼噜声。如果铲屎官不能确定猫咪是否生病，建议去检查一下。4、过度肥胖。肥胖是猫咪睡觉时打呼噜的一个至关重要的原因。过度肥胖会导致过多的脂肪包裹着体内的生理器官，会促使猫咪咽壁肥厚、咽喉和气管变窄等情况，从而睡觉打呼噜。过度肥胖并不利于猫咪的健康成长。如果你想猫咪可以长久的陪伴你，最好给它打造减肥计划，进行合理的饮食与运动。好啦，以上就是猫咪睡觉打呼噜的原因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视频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分享、关注哦。